天籁调传唱到今已经100年了，有很多脍炙人口的曲目，到今天仍然是台湾各民间诗社和大学院校传唱的曲目。它包括了清平调、金陵怀古、宣州谢跳楼、饯别、教书俗云这些，但是其中最有名的应该就是《春江花月夜》。这首诗是唐代张若虚的作品，全诗一开始先以流动的江水引出映照在江面的月色，随着月光移动，逐渐映照水面与江畔的花树上，清幽的美景引起诗人的想象。这些月光还会照在谁的身上呢？过去的人呢？后来的人呢？是否也能看到这样幽静的夜景呢？当诗人从生命与宇宙的哲思中惊醒的时候，逐渐西沉的月色正静静地洒落在江畔树林间。全篇围绕着春、江、月、夜这几个字来描写江畔的宁静月色，渲染出诗人对宇宙人生的细腻情感跟思考。我们特别邀请洪淑珍老师压轴来吟唱这一首《春江花月夜》。同时，我们也邀请本社今天晚上在这里演出的社员一起登台，一起吟唱，请。春江花月夜，张玉虎作。春江潮水连海滨，海上明月共潮生。炎炎水波千万里，何处春江无月明？江流弯断绕红蝶，愿教花林该如仙。空里流松不敢飞，亭上别沙看不见。江天一线无相敌，皎皎空中个月林。江畔何人初见我？江月何年初照人？人生代代无共依，江月年年梦相识。不知江月照何人？但见中江双流水。别问一片苦悠悠，清风破袖无心秋。谁家今夜扁舟
离人总敬待，玉河念中观不去，得一定相互还来。此时相望不相闻，愿着月花留照顾，风眼中飞光不度，牛郎渐欲随成文，昨夜邯郸梦落花，可怜春半不还家。江水流春去欲尽，江淡落月休西斜。斜月点点总海雾，假使潇湘无限路，不知星月几人归，落月遥尽满江苏。今天晚上天籁踊跃的活动，就在春江花月夜的歌声中画下句点。感谢台北孔庙安排的这场深具意义的活动，也感谢华声蓝乐团精彩的演出。天籁银社全体社员更要对现场所有的来宾致上最深的感谢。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婵娟。谢谢各位。